我们今天我们要去做一件我们梦想清单里面的一件事情。我们今天就是要去宜兰无死港冲浪，然后现在我们要去试新载我们另外两个伙伴，然后等他们，然后一起去。嗯，我们约几点啊？我们约九点。九点五十六。对，现在十点啦，要准备十点啦，我们迟到啦。嗯，好，我们也不知道等下冲浪会怎么样，那我们就继续。说明应该不会录。看下去啊。好，谢谢。你不要这样用了，你要干嘛？喂。你的手屁呀、啊！因为李玉轩在用啊。用什么没？哦，你就在旁边了没？欢迎我们的第一位。对，这车也在前面那台 BM 呢，超白痴的，你还跟我说赶快上车。Hello baby。欢迎我的第二位，哎，我太近还是鼻子？你额头怎样？不要吵了，跟你。啊，你昨天不是在讯息里面跟我讲说，我、哦、今天一定要早点睡啊？我也昨天对啊，我昨天八点半就睡着了。你是不是又太早？你是乡下老人家？我六点起床啊，八点半。学籍是怎样？哎、欸，他们是大学读四年吗？我是马来西亚人。然后反正，然后他的那个 IG 的个人介绍，他写我的小猪，然后就 take 他小猪，而且他女朋友只需要一个月，所以我就一直觉得我的小猪不是 take 罗志祥啊、哦。谢谢我们宜居同学的演讲。早安啊，各位，我们现在来到了。啊，那是谁拿？蓝洋冲浪。我拿。哎，今天天气真的很好哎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是暂停我们的保险，填完就可以去咯。我这样今天这身打扮帅，这样瘦吗？没有哎，还是很胖。我跟大家讲，我希望呢，我今天可以站起来。我希望我今天可以站起来，就是不要只会划水划水而已。我希望可以站起来。我们要用这个去换我们的冲浪板。我们是在 KK Day 上面。我们请好，那我们今天追到这个浪打到你身上的时候，你会感觉要一个钱撑起来。没有干嘛？然后数到三，再起身，好不好？来，一二三，起上。然后起身又请麻烦下大家一起摇动，看一下你们脚下的位置，就撑起来，然后直接准备好就挺起来。这动作尽量尽全力，流畅尽可能。我要下水了，各位朋友们。另外两位。不要紧张。另外呢，觉得他不会游泳，啊，注意一下，不会游泳还好，因为我们那边很浅，大概到腰部而已。放心，没事。我们现在挑战冲浪，你 OK 吗？我们已经刚挑战过很多次，来吃水。我们现在我们要再挑战一次。跟大家讲啊，我们呢冲浪的时候呢，就是要绑脚，把沙子狗掉。狗掉。这绑紧，然后这样，然后不脱鞋子，然后脱鞋子，好，好，冲，先走。Ask me, I don't know what I want. You say you can help, and you ask what
下大雨了。这可是有喷水啊！下大雨了，下大雨了。但我们冲够了，我们冲够了。耶、yeah! ！我刚刚成功自己冲了两次。那你？我是大工具人。很好，那那你呢？你是？我刚喝了一大口水。对，我刚才有成功，只是李立轩都没有录到。各位觉得怎么样？今天怎么样？很棒，但我就是很塞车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正在走去大稻埕的路上。我们刚刚停车停超远的，所以我们现在要走，也要走超远。开始我们第一现场，我们第一现场该怎么开走了？哇靠，人超多、哦！你什么意思？因为我们没有台北通的入行场，所以不能进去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走到了这边别人的骑楼下，不知道可不可以看到哎、欸，应该是可以吧？啊，他刚才摔倒了哦。烟火，我们来数一个愿望。第一个愿望是，第一个是瑞士的 Echo 妈比。咔咔咔。好了，反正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、啊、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呐、啊，可以心想事成。希望大家一直单身下去好吗？拜了，明年见。